大家好，我是 Terry。我们这一篇要来介绍一下音效跟音乐播放器这两个元件怎么使用。首先，我们在 Media 这边把我们的音效跟音乐播放器这两个元件拉进来。那由于这两个元件都是不可见的元件，所以它就会跑到我们画面的最下方，在这里。OK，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音效有什么属性可以设定。音效可以设定的属性只有两个，一个是最小间隔时间，一个是来源。那最小间隔时间就是指两个声音发出的最小的间隔是500毫秒。那这里的App Inventor 中的单位都是用毫秒做计算，就是1/1000秒来做计算。所以这边我们看到500的话，它其实就是 0.5 秒的意思。好，那受时的部分我们要设定我们声音的来源。OK， 我们上传一个档案。好，有一个 W19。好，这样子我们这个音效的来源就设定成 W.19 MP3 这个档案。那除了在这里可以上传之外呢，我们比较常上传的地方是在 Media 这边，一样可以再上传我们的资源，在这里上传。OK， 音效的部分都就是先这样子。再来我们讲那个音乐播放器的部分。音乐播放器可以设定的属性就有4个。那第一个 loop 是回圈，第二个是 play only in foreground， 就是在前台工作的意思。那这个是指的是什么呢？这个指的是我们在切换萤幕的时候，没有把这个选项勾起的话，它的播放器就会持续的播放声音，所以我们基本上要把这个勾选起来。那 source 就是刚刚的那个要设定成什么样的档案，然后它还有一个音量的设定，所以音乐播放器它可以设定的东西稍微多了一些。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样实际使用这两个元件。首先我们拉按钮元件进来，那一个给音效播放用，一个给音乐播放器用。OK， 我们进入到程式画面。当按钮1点击的时候呢，我们呼叫音乐播放器播放。那音乐播放器这边有播放、暂停、继续播放、停止跟震动。比较常用到的就是播放跟震动这两个方块。那这里震动的单位它是毫秒。那假设说我们输入500的话，它就会震动 0.5 秒。OK， 那音效的部分就是这样子。那我们上一下模拟器测试看看。财神到我的家门口。我们点击按钮之后，就会播放我们刚刚设定的 MP3 的档案。那这首歌是我女儿唱的《财神到我的家门口》。测试一下，如果我们连续点击这个按钮，会发生什么事情？财神到我的家门口。这里我们会听到我们刚刚的音乐重复的一直叠加上去，这是因为我们刚刚的时间间隔设定的是 0.5 毫秒，也就是说 0.5 毫秒之后，它就可以播放同一个 MP3。那如果我们要调整可以重复播放的时间的话，我们就去设定时间间隔。要让它没办法重复播放的话，我们就可以设长一点。要让它如果可以一直重复播放的话，就把时间间隔缩短。比如说像飞机子弹的声音啊、走路的脚步声啊，这些都可以把时间间隔缩短。接下来我们回到程式设计的部分，我们把第二个按钮的元件也设定一下。当按钮2按下的时候，我们呼叫音乐播放器，让它播放。好，那但是这里我们没有设定它的来源，所以我们在这里也把它的来源设定一下。来源设定一下，设定成什么嘞？设定成 MP3。好，我们等一下按下按钮2之后，它就会播放 W19.MP3 这个档案。另外呢，我们还有别的东西可以设定。来，这个回圈，我们把它设定成true。重复播放设定成true之后呢，它就会在一段音乐播放完之后，它就会不断的重复的播放。还有设定成否。那目前我们只有一个萤幕，所以这个属性我们就看不出来它的效果。
还有音量。音量的话，可以设定的值是1到100。我先设定成50。好，那同样的，我们先到模拟器上看一下效果。点击按钮2，没有声音。我看一下程式码哈。我知道了，我们这个顺序错了。我们如果先播放声音，再把它声音设成另外一个档案的话，它就会没有声音。所以我们应该先这样子，先把它的属性都设定完成之后呢，我们再来做音乐播放的动作。好，我再重新播放一次。财神到我的家门口，财神到我的家门口，财神到我的家门口。如果我们把回圈设成开启的话，那这个音乐的片段它就会这样不断的重复再重复，有时候会真的很吵。所以我除了那种很长的背景音乐会用音乐播放器把它设定成回圈之外，基本上我都是用音效在播放的啦。财神到，财神到我的财神。这个就是停止音乐播放的功能。我们也可以多拉几个按钮出来，让它分别处理不同的功能，这样我们就会有一个像音乐播放器的界面出来。那我这里就不做，因为我比较少用到音乐播放器这个功能，大部分我都是拿音乐播放器来做背景音乐的处理，因为它有循环播放的关系，所以有时候在用背景音乐的时候，这个就会比音效来的好用很多。由于我们刚刚开启循环播放的关系，所以刚刚那个音乐档案就会不停的播放，一直播放。那我们这边回到程式这边，我们新增一个按钮，然后让这个播放器暂停。新增一个按钮，然后回到程式界面。当按钮3按下的时候，我们呼叫播放器停止。OK， 然后我们重新更新一下程式。接下来再回到模拟器上。再额外补充一下，我们音乐播放器跟音效的震动功能呢，在模拟器上看不到效果，它就在手机上面才看得到。这个功能还蛮好玩的，比如说有时候你就是要给小孩做动物音效的声音的时候，他就点下去，手机会震动一下，会有一个回馈在，那个感觉还蛮好的。或者是我们可以做一些像打鼓啊、摇铃铛啊这些乐器的东西，我们可以把它做出来，然后让小孩点一下之后，让它就会震动，那感觉也不错。那这些东西我们在后面的影片中都会介绍到。OK， 我是 Terry， 那我们这一支影片就介绍到这里。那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讨论。那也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说需要我做什么类型的影片，我都会参考大家的意见来做。好的，那我们这支影片就介绍到这里，谢谢大家。